家好，我感觉这个，你安尼今仔要教啥？90年 TPC 机械原理，这样教了，编排顺序跟考卷一样，它的播放清单的顺序跟考卷一样，排在90年金矿碗就是机械原理的播放清单里面去找哈。我们讲到这里了，这个都排进去了哈，排，讲到是非题第8题，好，这字太小，我们变大一点。这题，现在讲到这，大哥，好，这题目放大一点，一食物长2公分，图面上10公分，则表示比例为1:5。考卷上、网络上公布的是一个5，对不对？前面一个1，这字不是很清楚，自己补1:5哈。这个为什么错？这个是不管在电学或建筑，或者是机械各方面的图学的规定，国际规定哈。图面上的尺寸要写在前面，往前面，这是规定，这是重点，这题重点在这里。好，这样你就懂了吧？图面上是写前面，这里是10嘛，这里。实际上的写后面2，单位注意一下，公分不用转，就是直接10:2就好了。1分除以5，就是除以2就好了。10除2 5，2除1 5:1，这答案是错的，它题目是打叉。所以这里是差的，为什么差？要知道原因，这个答案是差。第8题答案差啊。前面的题目顺序跟考卷一模一样，排在播放清单里面，要去看这些片子哈。物理要好好读哈。这个你每次讲一些有的没有的，你又不是本科系，我们为什么要信服你？这个不是在教你机械原理，这个在教你。不管是什么科目的读书方法，你看这个也不是本科系的，也在热心帮助大家，对不对？你就要学这种读书方法，这个没有说很厉害，但是要告诉你读书方法，还有整理归纳方法，还有偏换的怎么换身，又靠毅力，要整理资料，要去问人家，把它归纳起来。遇到题目的类似题，就把它整理在你的书上。你就有一本中心的书，中心思想的书，整理进去，像这个整理在哪边？如果你的机械原理，或者有一本另外一本叫做自除学单元，这一本刚好没有，但是你如果有那个单元，就整理进去。如果没有呢，整理在笔记本里面，就重点就是要题目抄起来这样。这一题就是讲考这个事情。你的毅力是要用在整理资料跟归纳采访换身，不当用途呢，你不要这边这样用来，知道哈？有些事情这个，你这么大了，这个不好意思在责备你了，你自己反省一下，我知道你很多时间用在这些地方去，毅力用在你要翻身，就是用在这里，好好读书一定翻身，这个也是很多事情都不是本科系的，这个是好好读，也连过那么多关的，对不对？不是说这个每次考试都会上，但只要一直考，那么多关你都是这样过的，知道吗？加油，嘿，要有信心，对自己有信心，不用担心，知道吗？不是本科系不用怕，评测就对了。毅力不用在这里，这划掉，这个不当用途，很多事情都不用讲，讲你自己知道哈。人家在过年，你就知道读书才会翻身，不用怕，不用担心，拜拜。